狗狗的叫声解读：第一个，哼唧声，这时狗狗有求于你，不是渴了就是饿了，或者是想出去玩了。第二个，狼嚎声，这时狗狗比较孤单，在呼唤同伴。第三个，龇牙声，表明狗狗很生气，以此来警告你不要靠近。第四名，汪汪声，这代表狗狗警惕或者是感觉到威胁，它在试探，一般是看到陌生人了。第五个，惨叫声，这说明狗狗很害怕，要赶紧离开这个陌生的地方。第六个，呜咽声，这说明狗狗的身体不舒服，需要引起你的注意了。另外狗狗如果有以下行为，是身体出现了问题，它在向我们发出求救信号，我们一定要能看得懂。第一个，狗狗出现没有食欲，总是做出这个排便动作，想拉却拉不出来，有时还会发出痛苦的惨叫，这很可能是狗狗便秘了。咱们就用家里边的生鸡蛋打碎之后，加入一勺蜂蜜，搅拌均匀，喂给狗子喝就可以了。第二个，狗狗出现感冒发烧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咱们就给它用上阿莫西林克拉维酸钾，再加上一个双黄连。如果流那种浓白的鼻涕，咱们再给它加上一个板蓝根，一天2次去喂给它。第三个，如果狗子出现咔咔的干咳，嗓子里边像卡了根鱼刺，吐不出来，咽不下去，狗子看起来非常的痛苦，这种情况很可能是狗狗窝壳了，咱们就给它用上小儿的阿奇霉素，再加上一个甘草片，一天2次，3到5天，它自然就好了。第四个，如果狗狗总是做出小便动作，但几乎没有尿液排出，而且腹部还伴随着肿胀，排尿的时候还会发出痛苦的叫声，这很可能是狗狗尿闭了。咱们就给它用上阿莫西林，再搭配上一个金钱草颗粒，一般2天左右它就会有好转。第五个，狗子经常做出瑜伽动作，频繁的伸懒腰，屁股撅得高高的，这表明狗狗的腹部有疼痛，很可能是胰腺炎。咱们就给它用上一个伊梅昌翁胶囊和一个轻一利胆颗粒，早晚各1次，3天左右它就会有好转。第六个，入冬以后，由于气温变低，狗狗很容易出现拉稀软便、腹泻止不住的情况。那只要它大便里边没有那种红色的血丝，不是那种散发腥臭腐烂的味道，它就不是细小，咱们就可以给它喂上一个蒙脱石散，再加上一个惠生胃小宝就可以了。第八个，如果狗子总是做出这个排便动作，想拉却拉不出来，狗子还会发出痛苦的叫声，这很可能是狗狗便秘了。告诉你一个快速解决的方法，我们可以在它的饮水中滴入到5到8滴的香油，很快就可以解决。那最后一个，如果狗狗总是出现频繁的抓耳挠腮、拿头蹭墙蹭沙发，频繁的啃咬身上的某一个部位，特别是拖着屁屁开小火车，出现这种情况，咱们家长千万不要以为这时狗子活泼好动，这时狗子体内体外同时出现了寄生虫，体内的虫子还会让狗狗拉稀软便、挑食厌食、毛发干枯、干吃不长肉，这个时候就需要你去给它做驱虫了。那去宠物院做过驱虫的家长肯定都知道，便宜的一次收你60、70，进口的贵一点的要你100-200，其实驱虫的成本已经非常低了，以后呢就不要再花这个冤枉钱了。今天我教你一个既方便又省钱的驱虫方法，驱一次虫也就1-2块钱，并且还是纯植物的，对狗子的肠胃和皮肤没有任何的刺激，大狗小狗都可以放心去用。它就是很多大型犬舍和宠物店都在悄悄使用的灰生万一镜。咱们按照狗狗的体重来使用，每个月连续给狗狗喂上5天，像狗狗体内的绦虫、线虫、钩虫、蛔虫、螺旋虫、心丝虫、弓形虫、吸血虫等等，以体外的狮子跳蚤、蜱虫、螨虫等，依它们的虫卵和幼虫，它全部都可以驱杀干净，并且它设计的是奶香鸡肉口味，你不用担心你家狗子挑食不吃，你把它拿在手心，狗子闻着味儿都会主动去吃，非常的方便。那这个灰生万一镜，如果说你身边没有卖的，或者一瓶卖你70、80甚至上百，你可千万不要上当去买。我把这个厂家正品的链接放在我的主页橱窗了，你点我头像进入橱窗就可以找到。那学会的家人可以顺手转发给身边养狗的家人和朋友，他们也一定用得到。